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罗宇文，欢迎收看《台湾百味》。节目一开始要介绍的这家店可是大有来头，而且还是许多老饕们会指定来聚餐的地点。不要小看它朴实无华的外观以及装潢，里面可是暗藏乾坤。因为这家店是蒋经国总统在世的时候最后一位御厨所开设的，而且最重要的是，价位走的是平价路线。主厨李福平说，就是要仿效蒋经国总统的亲民精神，要让人人都吃得起好料理。这间位于台北市大安区的中式餐馆，虽然外观朴实无华，可是其实里面可是大有来头的。因为这家餐厅是蒋经国总统在世时最后一位御厨李福平先生所开设的。民国74年，蒋经国总统因病住进荣总，当时的李主厨就在荣总的餐厅掌厨。因缘际会下，蒋经国总统吃到李主厨做的菜，胃口大开。从此，李主厨每天就到七海关里为总统料理午晚餐。刚开始的时候我会怕，后来煮了一两次的时候我就好了，就用指派的啦，一天要跑四趟，我煮中午跟晚上，要去煮的时候他专程车子来接你，那时候还在戒严嘛。李大叔煮好的是应该的，出了事情，真的吃不完都是走了。一开始怀着战战兢兢的心情进入馆里做菜，这一做就做了3年，直到蒋经国总统过世。李主厨回忆说，这是他一辈子最奇妙的人生经历，那些年更在总统身上学到了一生受用的人生态度。勤补哈啊，节俭，然后没有什么架子。像我以前，我当初我是都在大饭店嘛，当然有大饭店师傅都有架子啊。后来经过他那边磨练的时候，什么都平民化了。因为蒋经国先生他都平民化了，你大叔他没什么好拽的，他不挑食，只要好吃他会多吃一点。不好吃他会少吃，还是有吃，哎，就是少吃一点。好吃的时候连一口的小条羹呐，都要叫副官呐保留。经国先生经济还蛮好的，他还给特别给副官讲哦，我昨天那个菜呢要拿过来，副官就跑到厨房来就大叔啊，那时候我们叫老板，老板那个昨天留那个菜他要吃啊。我还故意给他讲说，我倒掉了，该死了，你倒掉了，我你完蛋了，你说没有，我哪里敢给他倒掉，在这里的，所以你看他多节俭啊，连一口一口的好吃的东西他还留起来。当时已是大饭店主厨的李福平，直到蒋总统去世后才自己出来开餐厅。受蒋总统朴实简洁的态度影响，他开的餐厅走的是简单路线，就是仿效蒋总统的亲民精神，要让人人都吃得起好料理，也可以在平价中品尝一下总统吃过的美食。这个牛肉烧豆腐也是一样有，但是我牛肉是用切末的，他比较不喜欢咬很久的，只要稍微咬一下他就吞了。他吃很简单，这道菜也是他吃过，但是我是用末，牛肉末，不是用牛肉片。这个牛肉是要鸡蛋豆腐，一般板豆不香，因为鸡蛋豆腐比较香，而且要炸过才香。这个不一定要这样，你如果在家里的话，你就把那个鸡蛋豆腐切好了，可以用煎的，撒一点盐哦，煎一煎撒一点盐也很好吃。然后这道牛肉烧豆腐是自己创作的。这道牛肉烧豆腐在网路上颇受好评，还被称赞是吃了会流泪的豆腐。主厨的好功力让豆腐吃起来有老皮嫩肉的感觉，牛肉也处理恰到好处，嫩而不腥，是一道不过咸又下饭的好料理。我觉得那个牛肉烧豆腐，就它虽然是那种比较家常菜的做法，可是它的豆腐吃起来有点像老皮嫩肉的口感，然后牛肉也很嫩，然后味道也很好，就是它虽然是就是很普通的家常菜，可是就一点都不马虎这样。而说到李主厨的厨艺之路，也是峰回路转。从小爸爸哥哥都是学做湘菜出身，但他天性不服输，爱挑战，不想跟兄长一样想出去闯荡，
所以中国八大菜系到处学，但是人生就是那么奇妙，最后他又做回了湘菜，也对家传菜系有所领悟。后来我学那么多，又回到湖南菜，但是我发现去学湖南菜啊，好处很多，因为湖南菜啊，色香味俱全，酸甜苦辣都有，不是说像川菜都是辣的比较多，但是我湖南菜辣的也有啊，酸的也有，甜的有，酸甜苦辣都有，比较吃不会腻的。说到湘菜的酸甜苦辣，不能不提的当然就是湘菜中相当有名的橙汁排骨。这里将紫排切成适中厚度的片状，肉多骨头少，贴心的让客人方便就口，连牙口不好的老人家都可以吃上几块。而主厨也大方分享他紫排好吃的秘诀：鸡蛋呐，啊，太白粉，哦，还有那个加一点水果醋，白醋比较不好，腌的话不均匀，肉的话你吃到醋的话太酸了，没有吃到它的肉，所以这个用水果醋比较均匀。橙汁也是一样，要先调好。像我们家庭的话，沙拉，哦，要沙拉，然后那个水果醋。放一点糖，放一点少许的盐。主厨之所以可以大方分享腌料诀窍，或许是因为最重要的是，如果没有利落的身手，快速拌炒起锅，一道好料理常常最后会功败垂成。排骨炸好了，锅子油倒掉的时候，放一点点油就可以了，不要给它那个粘锅，粘锅它会苦。哎，然后倒下去一开的时候。锅子要拿稍微火，不拿锅子起来没关系，你火关小一点，把它弄开了，已经滚了就可以了。排骨倒下去，火一火就好了。主厨说的云淡风轻，但这美味的背后是多少的经验传承才有的功力。我觉得它是我刚刚吃过的，我觉得算是口味非常非常好吃的。你可以看到，就是它这个酱其实有勾芡，然后。它这个酱吃起来其实又酸，然后酸酸甜甜的，那其实我觉得是口味很刚好的。好，我先帮大家吃一口看看。嗯，它口感是这样，就是它外面吃起来很酥脆，可是吃到里面的时候又觉得它的肉是很软很嫩的，就是其实它口感是非常非常好的。而说到酸甜苦辣中的酸，当然要推就是这道酸白菜炒鸡丁。它就不同于一般川菜系常见的宫保鸡丁，而是主厨以自制的酸白菜与鸡丁拌炒，这意外的碰撞口感竟相当合拍。尤其那个鸡的东西啊，我现在讲让大家知道没关系，只要鸡你任何做法一定要有酸，你什么鸡都要摆醋，甚至于你有时候手扒鸡啊。我跟你讲，你手扒鸡，你挤点柠檬啊，扒好的时候挤点柠檬串的话，味道又不一样，让鸡丁能吸收到，吃起来就很好吃。鸡丁拿来炒酸白菜，真的是不吃辣朋友的好选择。而且酸白菜的微酸，真的如主厨所说的，搭配着鲜嫩的无骨鸡丁，清爽的口感，顺口不刺激，在炎热的夏天，真的非常开胃。我觉得它酸菜不会太酸哎，就是不会到，因为有时候你会怕那种酸菜会太酸，会让人家不舒服。然后它的鸡丁是感觉是有炸过的，而且它炸过再回去炒也不会太烂，就是你还吃得到那种是炸过比较酥脆的口感。接下来就是介绍这家餐厅的重头戏，几乎是每桌都要来一锅的必点菜色——砂锅鱼头。店家非常的贴心，会先在客人预定的时间前先上桌开火预热，等到客人入座时就能马上直接享用。汤头你要熬了很久，最起码要5-6个钟头最快了，但时间熬越久越好。那我这些调味很简单，就蒜末、培根，然后你蒜头的话要先炒一下。然后这个放少许的盐跟一点点糖，为什么要摆糖呢？因为它的培根本身是咸的嘛，它煮久的话它咸味出来，哎，所以你放一点点就好了。然后糖是给它提味，哎，不要味精什么，就这么简单。啊，最主要你炸锅的时候，它你把越烧越久越好吃，为什么？它入味，它炸过了，
炸过它有一点干了嘛，干的时候你调味一开的时候，它吸收那个味道，吃起来刚好整体就味道就很棒了。鸡骨头跟大骨头，还有洋葱啦，还有这个大白菜啦，还有那个姜，哎，还有放一点那个芹菜头，有时候一两锅都不够卖哎，看看情形，我看看客人的定量，但是我们炒菜的时候我没有白开水，都用这个高汤来烧。这锅用鸡骨熬出来的鲜美汤头，再加上大白菜、培根、葱蒜、豆皮、豆腐等多种配料一起入锅后，整个汤头却不会有油腻或重咸的感觉。而且事前炸过的大头莲入汤熬煮后，鱼皮的酥香，鱼肉的细嫩鲜美，再喝上一口带有鲜美鱼味的汤头，真的会让人一吃就停不了口。我觉得他炸过一头的汤头非常好，像我们之前亲戚来的时候，也都会再把汤头打包回去，然后自己再回去再加一些火锅料啊，或是另外再加料继续煮，然后煮了好几天以后还是很好吃。之前就是有跟家人还有朋友都来过好几次，所以就觉得，而且他就是价格又实惠，所以适合这种同学聚餐。这间蒋经国总统最后一任御厨所开设的平价中式餐馆，在平凡的菜色中有着非凡的口味，就像蒋经国总统以务实简朴的生活态度留给后人的是令人尊敬的高度。主厨李福平说，这是他在蒋经国总统身上学到最受用的经营哲学。土耳其是一个横跨欧亚两洲的国家，不仅历史遗产丰富，美食也相当的著名，更是与中国菜还有法国菜并列为世界三大菜系之一。而道地的土耳其料理在台湾也吃得到。这间位于台南的异国料理餐厅，老板兼主厨的洛库曼就是来自土耳其。说话幽默带着外国口音的他，中文是非常的流利，可见台湾已经深根在洛库曼的生活当中。这间位于台南开山路上的土耳其料理餐厅，以具有异国特色的各种摆饰点缀外观。店门口放着土耳其著名旋转舞的人形公仔，大门上则会看到许多蓝眼睛的装饰。老板说，那是土耳其的平安符，有保护的作用。走进店里，浓厚的异国气息迎面而来，充满土耳其特色的图腾地毯与桌巾点缀整个空间，柜上摆放许多土耳其特色小物，让人忍不住向前窥探。如此浓厚的异国气息，不禁让人好奇老板来到台湾开餐厅的缘由。我是在土耳其我哥哥的餐厅工作的时候认识我太太，然后他说来台湾，台湾的那湾学中文，然后我来台湾学中文一年多，快两年。我刚来的时候，台湾因为都没有人教我，都没有比我早一点的一个土耳其人来告诉我吃什么什么，都是自己找，就比较麻烦。因为不吃猪肉，我也不会讲那个时候说里面有没有猪肉，就比而已有没有这个。对方听得懂就说有，没有听不懂就吃。几年前认识在土耳其旅游的太太，并跟着来到台湾的洛库曼，原本只是为了学习中文，但身为穆斯林的他无法吃猪肉，在台湾饮食上受到限制，因此决定善用自己在土耳其的餐饮经验，自己做料理开餐厅，把土耳其的道地菜肴带到台湾。像土耳其的料理与台湾最大的不同，就是台湾人喜欢吃饭，但在土耳其他们都是吃面包，而其中有个最具特色的面包深得客人的喜爱。每一个客人都喜欢我们的羊皮发面包，跟一个球一样脆脆的。它的过程是必须要开跟一个字一样 A4 的那个字，就是薄的，跟里面不要有任何东西，不然它会破掉。老板说这个面包的制作不容易，
要先将面团用手揉制成圆形后，使用擀面棍将面皮擀到很薄很薄，再像布一样拿起来甩一甩，最后为了颜色和增加香气，会在面皮上均匀地涂上一层蛋黄，再撒上一层芝麻，就可以送进窑里烘烤。逐渐膨胀的面皮会胀到像羊皮船的形状，又大又蓬。表皮金黄焦酥的羊皮筏面包，一上桌就散发窑烤和芝麻的香气。敲开后，里面的热气涌出，上脆下 Q 的口感深受大家喜爱。我们来其实是为了这个羊皮筏，因为它的是拍照很好拍的，一来的时候就马上拍照，然后吃的时候就是，它有点像烧饼的感觉，就是香香脆脆。然后我们其实，就是边吃，就是有时候聊天的时候边聊天边吃，因为来这边就是慢慢吃慢慢聊天。You know, in Middle East we have bread, yeah, bread, and we know the taste of the bread. It's usually hard to find in Taiwan, so this is very similar to our country's bread. I couldn't explain, but you should taste it. I should try it. Yes, try very different taste.除了酥脆可口的巨大羊皮筏面包，如果喜欢具有嚼劲又 Q 弹的口感，也能在副餐中吃到形状较小的面包。一样是使用新鲜酵母，不添加任何蓬松剂的面粉，亲自揉面团并塑形后再窑烤，因面皮厚度的不同有不一样的嚼劲与口感。除此之外，老板更大方地告诉我们土耳其料理的精髓在哪里，尽量在做菜是原味，我的调味里面没有一个东西是我没有那个鸡粉啊，还是其他的酱油的，楼上全部都没有，就是盐巴跟一点一些香料，尽量都包括那个原味。而刚刚在制作羊皮筏面包的是老板的哥哥，在土耳其就是厨师的他，听到弟弟要在台湾开餐厅，也决定离开家乡，一起过来帮忙。阿姨你好，我是土耳其餐厅的乌斯特餐厅的阿比，帮忙，我是哥哥，他的弟弟。他的意思说他是我的哥哥，来帮忙一下弟弟。虽然哥哥中文比较不流利，但无论是外场点餐还是厨房制作都能兼顾。原本就是厨师的他，在厨房中认真制作料理的神情非常专注，看得出对于料理的重视与细心。接下来，厨师哥哥做了一道形状相当特别，在土耳其被叫做披爹的料理。披爹是我们土耳其的披爹，长方形，好像有一点点像台湾的那个外形。将面皮擀平后，再次拿起来甩一甩，这个动作就是让土耳其面包口感与众不同的秘诀吧。接下来涂上蛋黄，放上香菇、虾子与满满的起司，边缘稍微折厚之后就能送进窑里了。窑烤时在炉里随着热气逐渐融化的起司，渐渐散发出的香气让人忍不住想要立刻咬一口。它们饼皮，然后加上它特殊的起司跟原味的一些原那个产鲜食材，所以它不会有一些多余的菜咸。以为使用面皮的料理只有这些吗？还有一道吃过就永生难忘的土耳其道地窑烤料理，它的外形看起来像酥皮浓汤，但在口味上却是截然不同。它共里面有三种香料跟肉，然后最重要是里面要炖很久，让肉变很软。里面是肉桂叶。里面有月桂叶、黑胡椒、一点点孜然粉，然后牛肉，鹰嘴豆，使用鹰嘴豆、月桂叶、番茄、孜然粉、黑胡椒和香料熬制汤头，再依喜好加入肉品，煮沸后倒入陶瓮中。再铺上面皮与涂上蛋黄汁，撒上满满的芝麻后送进窑里，窑烤两个多小时后，这道土耳其的卡帕多奇亚传统料理就完成了。很特别，就很像炖牛肉的玉米浓汤，对啊，搭配起来很棒，爽口，不会油腻。厉害的是这个看起来很像玩具，我差点一开始就直接吃下去。
对啊，那它的牛肉里面其实炖一般肉，有时候炖的不好，它会吃起来会有点柴，它的不会，就很嫩，它接近入口即化。目前为止介绍的几道料理都是使用窑来烘烤制作。老板说，土耳其料理最重要的就是要有一个好的窑。我们在土耳其每家餐厅大部分除了沙威玛，因为卖沙威玛就卖沙威玛，没有卖其他的。没有沙威玛的所有的餐厅都会有窑。窑里面你可以炖东西，比如说我的陶翁那种，还是烤的很多东西，面包准备的时候会比较好用。然后我的窑是我叫中土耳其叫一个师傅来做窑，这个窑是应该在台湾不知道，应该其他的店可能应该没有这种。而除了窑烤料理，餐厅中还有一个令人看了口水直流的食物，土耳其烤肉，不涂抹烤肉酱，只撒上盐和附上香料可以沾，就是希望呈现肉最原始的口感与味道。这道料理老板说，为了配合台湾的饮食习惯，所以在副餐上也做了些特别的调整。在台湾有副饭给客人，可是在土耳其大部分我们吃烤肉会配面包饼皮，就是包东西，口感会不一样，配饭的口感不一样，配饼皮跟面包都会口感不一样。这边的肉全部都是黑的，回教的人可以吃的肉，所以我的牛肉、羊肉都是欧洲，还有纽西兰。我为了吸羊肉的味道不见，就加牛奶腌羊烤肉的时候。等肉烤好的同时，老板已在旁边准备装盘，放上蔬菜、土耳其沙拉、饼皮与白饭。这样就大功告成啦。它烤肉跟外面烤肉比较不一样，就是它外面的皮还蛮脆的，就是不像一般烤肉，就是可能只有炭烤香，可是它还有皮的那个脆的口感，我觉得还不错。然后再来是它的羊肉不会有羊骚味，就是因为我觉得说羊肉就要吃点那种骚味，然后它不会到太重，然后跟那个香料配合起来，那个香气刚刚好。这么多香味独特的美味料理，都是来自土耳其老板与哥哥的好手艺。老板娘说，或许因为语言与文化的关系，加上食材使用上也大不相同，所以他们的料理比较难栽培工作人员，大部分都需要花时间亲自掌握。但这些辛苦，在看到了客人吃完饭满意的脸庞，他们也就心满意足了。接下来要介绍的这家店是位于华西街夜市著名的老字号，他们的招牌瓜仔肉汤还有黑金卤肉饭还荣获了2019米其林必比登的推荐小吃。在米其林的意外加持下，第二代老板决定求新求变，要让老店大变身。店面经过了专家巧手改造，有了不一样的风貌。在菜单上，老板则是推出了复古新菜色。来到这里用餐，可以看到崭新的空间设计与充满时尚文青风的摊车造景，同时结合了美食精髓、街区历史与市井趣味，带动华西街成为网美拍照的新地标。这家位于台北华西街夜市的老字号清汤瓜仔肉，开业至今已经45年。第二代老板王杰生说，阿公很早就在夜市卖日式料理，爸爸退伍后决定在隔壁摆摊卖卤肉饭，因为客人吃饭一定会配碗汤，当时华西街很多家卖排骨汤，家人于是突发奇想，改用花瓜酱汁煮大骨汤，加上现捏现煮的赤肉羹，没想到客人一吃都说赞，这碗汤竟然变成店内招牌。最早因为我老爸想说要跟别人卖点与众不同的，要有市场区隔啊，因为大家可能都卖排骨汤啊，我们就想说卖个鬼鸭霸汤，跟别人不一样，要做出我们自己的特色。传承父亲好味道的
小王老板不藏私，带我们直击全新打造的厨房，看看这吃过人人夸的瓜仔肉汤如何诞生。每天的汤底啊，然后我们会加大骨还有花无瓜的酱汁下去熬煮，熬煮之后就可以直接加肉羹下去煮。我们切瓜羹一样啊，这是猪的后腿肉回来切条状，然后下去腌制啊，用蒜头啊、胡椒啊、糖啊，还有鱼姜，最重要的是鱼姜，鱼姜就是把它包裹起来，然后吃起来那个肉羹才会嫩，然后里面比较扎实。这家店从早上9点就开始营业，有客人一早就冲着这碗汤来当做早餐吃，冒着香气的大骨汤已经熬煮4小时，腌制入味的肉羹，手工捏制过程像是花式跳水般跃入大鼎中。小王老板说，他们家的清汤坚持不勾芡，颜色看起来虽然欧噜噜，喝起来却是咸香清甜。这好味道独门配方就靠这一罐。你刚刚倒进去那一锅啊，是什么东西？那个是花无瓜，我们家的花无瓜只倒它的汤汁，花无瓜不能下去煮，如果下去煮的话，花无瓜会烂，所以我们只要它的汤汁下去熬汤。然后瓜子的话就是泡热汤，让它不会咸，然后直接可以食用。老客人总是点一碗汤，配上一碗卤肉饭，晶莹剔透的白饭铺满香气十足的滑嫩花菇，再淋上黑金光泽的卤肉，卤汁渗入白饭里，满满咸甜香气，让人忍不住一口接一口全爬进嘴里，就连米其林秘密客走过路过都无法抗拒它的迷人诱惑。我们卤肉选用的是猪的肩颈肉，肩颈肉肥瘦均匀啊，有瘦有肥，这个一定要先穿烫才比较好切丁啊。切好之后下去卤，当然油葱啊、酱油啊、胡椒啊跟金高黑这些都不能少。好，卤4到6个小时，一定要中小火，不能大火，大火的话很容易烧焦。煮了6个小时，对，吃起来的口感，吃起来那个口感就你吃到嘴里面啊，那个口感是胶质啊，胶质都会在嘴里面残留，然后吃起来像嘴巴打不开，都黏在一起。看看每块肉丁，老板都手工切得整整齐齐，卤肉熬煮过程还要不厌其烦地滤去多余油脂，只为保留胶质，相当耗时又费工。父亲传下来的功夫千百种，但说到江湖一点绝，这里的黑金卤肉饭之所以让客人吃过念念不忘，小王老板说，秘密就藏在这父亲时代流传下来的老卤汁。锅底的时候一定会剩下老卤汁，那你老卤汁的话，把它该应该另外汤心呢，再加进去，把那个味道煮出来会更浓郁。对，所以就是一直传承下去的意思就对了。哎，原来那种不变的味道。对，就是这一锅老卤汁很特别重要。你如果没有老卤汁的话，就觉得感觉少一个味道。这是特别从台中过来，然后就是为了要吃这个。然后上次来的时候，因为他店内还没有做装潢。然后他一开始给我们的感觉就是他很入味，然后跟我们台中的卤肉饭味道还有口感整体方面都不太一样，然后再加上他豆腐啊这些瓜仔肉的颜色，然后配上这个饭吃起来就很好吃，那让我们这次又特地再来，然后带家人一起过来这样子。他们是那个老店面的时候，那时候用餐的感觉是怎么样？哦，用餐的环境就是会比较闷热一点，因为可能就只有电风扇，不像现在就是有，就是特那个这么装潢的，对，重新装潢过，然后就是给我们感觉就是很像在简餐店用餐，可是其实实际上我们还是在吃老店的味道，对。口味你觉得没有跑掉，完全没有跑掉，对 对，还是一样好吃。成为华西街夜市第一家米其林必比登推荐小吃，虽然带来粉丝人潮，但是老店面拥挤闷热，小王老板坦言心中压力不小，但是意外促成这次老店翻新的却是另有其人。关键人物是我老婆，因为她一直在跟市政府的商业局啊
积极争取这个改造计划。客人以前哈，我每上一次电视，客人都会跟我讲说，你的东西很好吃，而你的环境很糟糕，然后让我难过一个字到不行。我就想说，如果改变它，是我老公脾气不会那么大，是我孩子也跟着就是不要那么轻松，不会那么难受，然后我的员工也不用跟我那么难受，我的环境也会改变，我的客人舒适度也会出来，然后再来就是说，我觉得我们家的东西是有特色的，真的，我觉得它是有特色的。从我公公的手这样经营下来，我想要把它推广出去。老板娘回忆起旧店面拆除那天，面对老摊位的一锅一铲，一家人打拼的回忆顿时涌上心头。我讲实在的，旧的店它有固然有旧的文化在啦，然后你要想四十几年，你看等于是我老公一出生到现在呢，你想那个感情有多深，那个才是难受。新店你当然是赋予它新的生命，赋予新的它的行销，它各方面的东西，可是旧店有的东西它是回不来的，你一旦拆了就回不来，那个才是心里难受的。现在讲还算酸的，因为它太多的记忆在里面啊，但是它一旦拆了它就回不去了，只能用一些影片啊或是照片啊把它保留起来这样子。老店传承最重要是能保留并建立自己的特色，所以老板娘更加决心将老店改头换面，将夜市小吃打造变成时尚的文创品牌。我是希望就是说每个人都消费得起，但是有好的环境可以做。其实我最终的想法就是这样而已，我就想说把我以前不好的地方改掉，以前我很挤哎，然后这房子很可怜，到处通通都漏水啊，然后客人就是因为位置很小嘛，啊常常就是客人坐在这边，你要在旁边等，啊客人吃饭都很有压力啊，那个有看过三分钟吃一餐饭的吗？啊没办法，人家一直在旁边等，就看着你吃，你吃得下去啊？其实我站在外面看的时候我都知道啊，可是我真的无力去改变它啊，唯一能做的就是说重新再来一次，把不好的地方全部都汰掉。来，我要求的客人舒适度、环境的卫生度、员工的舒适度，然后我们的品牌要把它做出来，然后这才有办法达到那个改造的那个效果。重新装修之后，店面看起来很温馨，店内各个角落都可以看见怀旧的装饰，像是天花板上的车轮灯架、红砖墙装饰。配合老店新开，小王老板还贴心为不吃猪肉的客人推出新菜单。我们的新菜色最有特色的是秋刀鱼，秋刀鱼我们卤的话卤一个半小时，然后客人反映说，哦，你们怎么卤的？秋刀鱼卤的骨头都化掉。我们秋刀鱼啊，从菜市场买回来之后都是野生的，然后现杀，每天现杀现卤，然后杀好之后啊，我们会去肚去头啊。然后用冰糖、味淋跟柚子酱跟醋下去卤，重点是我们卤到骨头都化掉，骨头都可以吃。哦，哎，那这样卤多久？卤一个半小时，然后吃起来酸酸甜甜的，比较容易下饭。这道菜是我阿公流传下来的，从我小时候吃到大。鲜鱼汤是因为针对一些什么印尼啊、回教徒啊，他们不吃猪肉的。哎，有些观光客他们喜欢喝鱼汤的，哎，这身上新菜色就是给为他们服务的。除了酱烧秋刀鱼、鲜鱼汤之外，他们也推出新菜色蒜泥鸡腿，每日用市场严选的新鲜防土鸡腿肉，滚水焖熟后淋上蒜泥酱，做法简单，但咬下去滑嫩的口感却让人欲罢不能。小王老板公开他的小配包。我们蒜泥鸡拿回来啊，就是用八角跟那个热开水，一定要先穿烫，然后焖七分钟之后起锅之后泡冰水，对，让它皮比较容易收缩，缩起来料皮会比较脆。哎，这样吃起来口感很滑嫩啊，不会说软这样。除此之外，小王老板还透露，穿烫时加入八角可以提升香气，上菜的时候再淋上特制蒜泥酱，蒜泥一定要前一天制作，就不会有过辣过呛的味道。
刚吃就觉得就是这鸡肉，虽然它是冷食啦，可是它就是比较基本上那种鸡肉只要穿汤过就会觉得很柴，那它吃起来就是很甜，然后很好吃，鸡肉然后很扎实，但不会很涩。对对对，啊，在它就是配合它的姜跟小黄瓜，还有就是蒜头，都蛮好吃，然后不会很死咸，很清爽的口感，我觉得大家可以试看看。对，我的东西，我这样讲好了啦，就是说，你说它便宜吗？它也不便宜，你说它贵吗？它又便宜的要命。我是实话实说啦。顶着米其林光环，小王老板夫妻本来可以守着夜市老摊位稳稳赚，但夫妻为了永续经营的理想，勇敢将老店打掉重练，重新打造一个不论客人或员工都能愉快享受美食的夜市文创品牌。下次来到华西街夜市，记得进来品尝一下小王的老店新转变。接下来要介绍的这家咖啡厅就位在了桃园中壢区的巷弄里，靠着手工制作出来的美味吸引了许多老顾客来这边捧场。老板娘一凡本来从事公关工作，平常要满足客户的需求，所以每天都处在高压的环境当中，也让她找不到生活的乐趣。为了追求新的人生，她辞掉了工作，开始学做料理。老公也是吃了他的松饼之后疯狂喜欢上他的手艺，后来更把他给娶了回家。现在两个人一起经营咖啡厅，努力做出没有添加物的美味料理。开放式的小厨房，这锅炖牛肉飘出阵阵香气，细火慢炖两小时，精华全在里面。不过盛装的器皿更有意思，竟然是用面包做成的，红酒炖牛肉面包中，那你那个面包就撕着吃是最好吃的，面包壳可以沾着那个蛋沙拉吃也很好吃哦。真的好特别，圆圆的面包挖空，装着满出来的炖牛肉，别出心裁吃法。发想人是老板娘林一凡，每天打烊后还得继续在厨房里奋战，因为炖牛肉得花时间，光是前置处理就很费工。热条它有一个天然的牛油的油脂包覆着牛肉，那它其实吃的时候会有一个嚼劲，那它的油就是会越嚼越香。那其实我也很怕客人吃的满嘴都是油，所以我会把多余的油脂把它切下来，然后当作是我等一下煎牛肉的底。使用油脂较丰富的牛肋条，切块处理后裹粉，才能锁住肉汁。油脂部分，一凡拿来善尽其用，切成细末后，利用高温融化，变成最好的调理油。牛肉在锅中煎到焦黄上色，蔬菜接着登场，马铃薯、红萝卜、洋葱全部下锅。食材随着时间慢慢散发出焦糖美味，这个就会大概炖两个小时左右。那为什么不用水？其实它，我就会慢火炖，然后它还会再出一些水，因为我们要装面包碗里面，所以我会把这个马铃薯炖的有一点点烂，它就会有这自然的勾芡。两小时的美味值得等待，热气腾腾不断冒出，牛肉在锅中不断跳动。另一头，老板娘拿出圆圆胖胖的面包，准备制作面包盅。因为国外的人外食，他是以法国面包为主，我觉得台湾人部分是吃不习惯的，所以我就找到就是跟法国面包跟柔软的吐司中间，介于中间口感的面包，它也可以吸汁，它也不会软烂。特制的面包挖空，15分钟之后烤到酥酥脆脆，就能够和炖牛肉来个大集合。慢火细炖两个小时的牛肋，肉质软烂不失嚼劲，蔬菜精华全都释放，吸饱牛肉香气，牛肉汤浸润到面包里，撕下来沾着酱汁吃，别有一番滋味。
吃起来我觉得它的面包是外酥内软，然后它的牛肉也有红酒的香气，吃得出来是还蛮认真烹煮的，不知道烹煮多久。刚才老板娘教我们是撕着，然后可以沾着酱汁吃，然后如果吃完咸的话，还可以沾着我们的那个蛋沙拉吃，都还蛮好吃的，很特别，很香。客人还在品尝美味的炖牛肉，一凡又忙碌了起来，气死加蛋和酒，用手劲把食材打匀。一凡眼神专注，打到丝绸状才算完美。另一头打发鲜奶油，等待膨胀到本来的好几倍后，再把两者充分 mix 在一起。是我们把这个手指饼干完全充满我们特选的咖啡液，那客人吃的话就不会有很死甜的感觉，会有咖啡的香气，那它就很像千层蛋糕的感觉，所以你就是一层饼干，然后再弄一层我们刚才用的，我觉得它这个蛮美的，就是它的这个断面就这样下来。一凡边做边欣赏着自己的作品，因为每一个步骤都是自己用心的成果。西堡咖啡的手指饼干被马兹卡邦 cheese 酱整个包裹住，然后再放置冰箱四个小时。完成后的提拉米苏再撒上可可粉和咖啡粉，造型精巧可爱。一口咬下，让人惊讶吃不到饼干在哪，已经化成了蛋糕般细致，口口都是咖啡和奶油的香气。他的东西都是亲手自己做的，然后他的那个就是提拉米苏会有一层是要沾酒的，我觉得他的酒的味道有进去，我觉得很松软，很好吃，对啊，跟市面上吃的那个提拉米苏是不一样的。一凡做美食讲求真材实料，一步一步来，很难想象以前他可是个门外汉。担任公关工作好几年，为了符合顾客需求，每天处在高压的环境，也让他找不到生活的乐趣。我之前是做公关公司的工作，然后就是每次都夹在老板跟客户中间，我就觉得那个工作实在太煎熬，然后下班的时候都会去咖啡厅放松，然后就觉得说哇，这个才是一个很美好的环境，然后我就希望说我以后也有一家这样的咖啡厅，可以提供一些心灵受创的人一个心灵抚慰的地方，所以我就开了一家我梦想中咖啡厅。我希望大家来的时候就是很快乐，有回到家的感觉。其实一个人两个人真的会忙不过来，至少要三个人。对，那我想说，那我就帮忙客人的餐盘帮忙收啊，这些，对啊，可以帮了就尽量帮。老公刚志本来也有自己的工作，一凡开店的时候两人还互不认识，之所以结缘全是刚志有一天上门光顾，吃到了一凡做的松饼后爱上了这滋味，三天两头就往这里跑，然后吃着吃着最后把一凡给娶回家。他做的松饼真的让我有点就是有打动到我，对，会回味的。结果吃着吃着把老板娘都娶回家了。对，就是一开始朋友带我来吃，那后面就是变成我自己来，然后久而久之就跟老板娘聊天啊，然后开始展开追求。爱吃老婆做的松饼，现在刚志也把做法学起来。最重要的面糊，因为不添加任何的化学物，一定要亲手制作。像现在就是我们把蛋已经打到我们要的程度了，就发到我们要的程度。那我们再加入我们的二砂糖，那使这个我们的这个蛋液会更稳定。加入鲜奶和面粉继续打发，接着再放入比利时巧克力粉，让面糊整个融合在一起。我们是不加任何的一滴水，那做出来的面粉才会扎实。对，那像外面一般用的那种松饼粉，吃起来口感跟我们吃起来完全不一样，对，我们吃起来是天然健康的，对对啊，预拌粉那种就是可能有一些添加物，吃起来的口感没有那么的扎实，那么的香甜。
巧克力面糊上撒上可可豆增加口感，经过热压机的塑形后，呈现完美的格状巧克力松饼就出炉了。一旁搭配巧克力冰淇淋和奶油酱，还有巧克力酱和杏仁片，一口吃下，甜在嘴里，美妙滋味在心中。超级巧克力松饼是我最喜欢这间店的那个招牌，我每次来都会点。怎么说？对，因为它就是巧克力很多，因为我很喜欢吃巧克力，然后就是巧克力冰淇淋、巧克力饼干，然后巧克力酱，但是吃起来也不会太甜。对，然后搭配他们的咖啡，我觉得很刚好，就是下午茶的那个点心，而且他们都没有加那个泡打粉，所以有时候我会让小朋友也一起吃。一间转角的店，装潢温馨，客人在这里悠闲自在，但夫妻俩为了梦想可一点都不敢松懈，现在分工合作辛苦，但依然坚持开店初衷。这是一个傻劲，就是觉得我不喜欢吃的东西我怎么可以做给别人吃，所以就是亲力亲为，然后什么都自己来自己学，然后再去外面上烘焙班学做蛋糕、咖啡、餐点其实是跟妈妈学的，是妈妈的手艺传承给我这样。然后我觉得这样的坚持是对的，从零到做出来给客人吃，客人吃的喜欢，那他会再来捧场，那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成就感，就是心里会觉得哎，做了这么累，备料备那么辛苦，那这都值得的。夫妻俩埋头苦干，为的是当初的一个简单想法，希望客人在这吃得到健康美味的食物。而这样的心，客人也感受到了，让这一份有人情味的餐点继续在巷弄间飘香。感谢的收看，更多台湾美食的好味道与好故事，都在下次的台湾百味。我是骆宇文，我们下次见。Thank you.